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的 Story Learning Chinese with Annie。我想告诉大家一个小秘密，我非常非常非常喜欢的零食之一是这个爆米花。我相信很多的人喜欢在看电影的时候吃爆米花。其实它已经有几百年的历史了。那我们今天就看看爆米花的历史。你准备好了吗？我们开始吧。最早的爆米花可以追溯到南美洲的印第安人。他们发现把玉米放在火上烤，就会发出噼噼啪啪的声音，而且玉米变得更加酥脆，更好吃。后来，他们发现把玉米放在锅里烤，就可以做出更多的爆米花。16世纪，西班牙的探险家把这种食物带回了欧洲。当时爆米花被认为是珍贵的东西，非常非常少，只有贵族和富人、有钱人才能品尝到。到了19世纪，在美国，当时爆米花是在马戏团和游乐场等娱乐场所出售的小吃。但是呢，由于当时的爆米花的炉子不够高效，所以爆米花的产量很低，只能做很少的爆米花，所以它的价格也非常非常贵。到了20世纪初，随着技术的进步，生产爆米花的机器被发明出来，这使得爆米花的价格大幅降低，也使得它成为了更为普及的小吃，更多的人可以吃到爆米花。也是在那个时候，电影业开始兴起，发展起来。所以电影院的老板们发现，售卖爆米花可以增加他们的收入，他们可以赚更多的钱。由于爆米花的香味和口感很好，所以很快就成为了电影院标志性的小吃。现在，爆米花已经成为了电影院里不可缺少的小吃之一。不仅如此，爆米花也成为了其他场合的常见的小吃，比如在游乐园、聚会，还有市场上都可以看到它的身影。而且爆米花的口味也是多种多样的，有甜的、咸的、巧克力口味的等等等等。总之，爆米花虽然历史悠久，但它仍然是现在人们最喜爱的小吃之一。无论你在哪里，只要闻到它的香味，你就会感到非常开心，对吗？所以你喜欢看电影的时候吃爆米花吗？那你喜欢吃什么口味的爆米花？请你在评论里告诉我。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，请你点赞订阅这个频道。我们下期见。